提前做好了辍学的决定，不是任性，是家里陷入困境，弟弟妹妹学业未成，父亲又多病，没有多余的收入供应。他做服务生，不小心打碎了玻璃瓶，被辞退那天没人应他面授同情。他的学历不够，他的经验平平，他上当白领，最后没有回应。可这些现实他说不懂，可他是张女，他说他懂，他没说想家却红了眼睛。他擦掉眼泪，那一刻决定了不再去难过。是不是小时候软弱，长大却没了资格。他擦掉眼泪，那一刻用双手捧起了坎坷。他的世界不允许懦弱，此刻他不再单薄。提前做好了辍学的决定，不是任性，是家里陷入困境，弟弟妹妹学业未成，父亲又多病，没有多余的收入供应。他做服务生，不小心打碎了玻璃瓶，被辞退那天没人应他面授同情。他的学历不够，他的经验平平，他上当白领，最后没有回应。可这是现实他说不懂，可他是张女，他说他懂，他没说想家却红了眼睛。他擦掉眼泪，那一刻决定了不再去难过。谁不是小时候柔弱，长大却没了资格。他擦掉眼泪，那一刻用双手捧起了坎坷。他的世界不允许懦弱，此刻他不再单薄。他擦掉眼泪，那一刻开启了耀眼的奔波。她是个平凡的女孩，也有骄傲的资格。他擦掉眼泪，那一刻用双肩扛。